百谢钢2.0第70天，也是2024年的最后一天。先祝大家今晚跨年快乐！今儿在缸里发现了一个蜕壳下来的花盖的皮儿，我就在周围找是哪个花盖蟹蜕了壳了。可以很清晰的看到，这是一个花盖蟹，没问题吧？前几天有人跟我说，蜕壳下来的你就看它的眼睛，眼睛是透明的才是蜕壳下来的。也就是说，咱前几天看见那个蜕壳下来的，并不是蜕壳了，因为那个眼睛是黑的，它是被吃了。我看了一圈，怎么周围出来一个红色的赤甲红呢？在我的印象里，咱缸里没有这个尺寸的赤甲红啊。于是我就怀疑，是不是这个花盖蜕壳以后就变成赤甲红了呀？为了测试是不是它，也很简单，只需要我下手摸一摸，看看它是不是软的就知道了。当然了，如果我下手摸它是个硬的，无非就是给我夹一下子呗。小伙子跑得还挺快，但是我感觉到了它是个软壳的。这旁边还有它蜕下来的另一个钳子，确认了是软壳，我就敢放心大胆的给它拿起来了，因为它这个情况下是夹不痛我的。没错了，这个之前是花盖，蜕完壳以后就变成赤甲红了。你们说神奇不神奇？你看它原来的这身壳啊，这样看的话，咱缸里之前抓回来那些花盖蟹，其中有很大一部分都是赤甲红，只是岁数还没到，还没有到蜕壳变颜色的程度。这样都解释得通了，为什么我们抓的赤甲红都是大个的，花盖都是小个的？你看这只，我感觉它长大了也是一个赤甲红。在缸里又看到了之前喂食剩下的大赤甲红的壳，经过了长达将近1个月的海水浸泡，现在已经完全都酥掉了，证明大自然的力量还是非常神奇的。像这种壳的话，在海里泡一段时间就会变成钙元素了。翻了一下石头啊，又把咱这个八带鱼给找出来了。我一直以为缸里的八带是绝种了，因为陆陆续续死了好几只，看这只还是有点缺腿，应该是咱最早的那只八带鱼，这也得活了将近1个多月的时间了吧，应该就是咱缸里有仅剩的一只八带鱼了。你们看它还会变色呢，只是这么长时间了，我就一直不知道这些八带鱼在缸里到底吃什么。你们说它会吃螃蟹，我感觉它吃不了螃蟹呢。缸里的隔离盒里面的墨鱼卵今天又没有什么新的变化，放大了仔细看，感觉昨天要孵化的那个应该是孵化失败了，已经完全成了白色的了。而且之前的那只小墨鱼找不到了，没了，就莫名其妙的消失掉了。这隔离盒是不可能跑出去的，难道说在里面被这个骷髅虾给吃了？因为这里面还有几只小虾的，还有这个一团鱼卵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鱼的鱼卵，这么长时间了是一点变化都没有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孵化的出来。反正咱现在就是氧气打着，我也不碰它，听你们的，我少下手，少折腾它们，好吧？扣上盖也防止别的小鱼蹦进去给它们吃了。今天还是给百蟹缸里正常喂食2只大虾，现在喂食不跟以前一样了。以前喂食我喜欢把它一整个的放进去，用个签子插在固定在那里，然后再拍个岩石。但是放到百蟹缸2.0以后呢，我感觉这个效果并不好，因为很多螃蟹不敢出来吃。为了能让它们雨露均沾，所以现在咱的喂食模式就是用剪刀把它们剪得碎碎的，因为是新鲜的虾仁，新鲜冷冻了半年的虾仁啊，就在冷柜里放了半年忘吃了，给它们吃。所以说也不用担心它会浑水啊，因为这种东西的话，泡一段时间水也不会有什么浑水的，直接剪碎了放到缸里去，让这些小螃蟹自己过来吃就好了。一共2只大虾全部剪碎，可以先看到缸里很多生物就会自己过来吃了。仔细看的话，礁石区下面会有很多的小螃蟹，它会出来把这个虾仁叼到它这个洞穴里去，然后回去慢慢享用。而且咱这个沙海星啊，也是从老远就自己快速的爬过来去抢食虾仁了。反倒是缸里这些比较大的螃蟹，并没有发现它有吃食的想法。都说百蟹缸的数量现在螃蟹比较少，这个季节确实是赶海，不好抓螃蟹呀，兄弟们。别的螃蟹吃的开心不开心不知道，反正这个沙海星应该是吃欢了。你看它的小腿欢的。最后祝大家新年快乐！